我们办婚礼了。耶、yeah, ，我们办婚礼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吃饱。来，开动！开动！啊，第一阵线，第一阵线，对，第一阵线。海珠，恋爱的时候我们是梦幻，是浪漫，而结婚更多的时候，生活是充满现实跟责任。我是一个对爱与被爱这件事有着严重消化不良的女子，而你却不用其烦，用一切方式告诉我，甚至陪着我去心理咨商。从今天开始，你们是彼此的老师，也是彼此的伴侣，相知相惜。现在两位正式结为夫妻，我们有请新郎威廉可以亲吻我们的新娘卓卓了。欢迎大家捕捉这浪漫的一刻，还要亲得漂亮哦，新娘的脸要美。我必须把这个传承交到你的手上。各位，我四个孩子，同一个妈妈。虽然我没有结婚，人生就是必须要 take the responsibility. Understand what I'm talking about? 翻译。Can you 负责任 ？Understand? 有责任。把责任扛在肩上，这个就是玩很大的精神。昨天晚上还要打麻将是赢的、所以目前来讲我的红包应该是最大包的。虽然他们偶尔会吵架，但是越吵越甜，越吵越相爱。也希望各位在大家可以拍线动啊，然后在新郎新娘的面前跟我们讲声祝福我们的新人。怎么可能？我们现在威廉结婚了，用掌声祝福我们的新人。怎么可能？威廉结婚了，天哪！阿伟，威廉结婚了，你要不要宣传一下餐厅的资讯？今天在这边就是要告诉大家，开始出月饼，大家可以多多支持连理性的月饼，顺便支持一下威廉结婚，顺便支持一下威廉。OK， 新婚快乐，威廉。哎，小杰。哎，好。然后我最近十月份有一个小王子音乐节。哎呦，对，婚礼一点都不重要，是工作重要。加分享。